宇宙开发集团做出很多复制超人，目的就是要消灭真正的无超人。这个计划其实早就在进行中了。奇幻迷瑞岛第二季出现了机器人120号，是宇宙开发集团高级头目做出来的试验品。最近超人和他成为朋友，帮他拆除体内的热浪炸弹。乐呵呵操控120号攻击粗心超人，可以看到他的攻击力不低。最后120号为了保护粗心超人，带着炸弹飞向天空。这次实验结果还不错，120号的全能数据优秀，只是躯体需要更坚固的材料制作。于是乐呵呵便去海底采集卡洛斯金属，虽然过程有些曲折，但他还是成功了。在汽车传奇第21集出现了假化新超人，就是用卡洛斯金属做出的实验机器人。小新超人的刀之前就被红胶斩断，现在又跟如此坚毅的假化新超人对战，没过几招就彻底碎了。这个假化新超人极其难对付，几次被打倒又继续站起来，最后是被苹果滑倒，头部掉落零件才昏迷的。为了得到失手的线索，小新超人和伽罗参加皮划艇比赛，只能用假化新超人凑数。比赛过程中，假化新超人突然启动，伽罗和小新超人的攻击都对他无效，眼看着就要被他抓住了。幸好粗心超人及时给小新超人送了新刀，这是他用假化新超人掉落的零件加上极寒大陆特有的矿石融合而成的刀，因此十分坚固。这样的攻击终于对假化新超人有效，没过一回他就被打败了。除此之外，大家都猜测失忆的开心超人也是个实验品。汽车传奇11集末尾，开心超人被坍塌的山洞掩埋，这是他在平行宇宙中用来召唤机车的晶石，被救出来的时候遗失了。所以后来他不能召唤机车是正常的，不过他被救出来的时候，粗心超人发现他手里有一个神秘吊坠，这就非常可疑了。最离谱的是他醒来后连自己叫开心超人都忘记了，之前按摩删除他的记忆他都没有忘记名字，因为名字是他自身系统决定的，别人想改都改不了。失忆的开心超人连自理能力都没有，还神奇的特别喜欢吃甜心超人做的黑暗料理。经过和其他超人多次并肩作战，失忆的开心超人逐渐变得独立有担当，这样的变化让甜心超人察觉到不对劲。没过多久，开心超人的眼睛变成金红，就像机械宝奇一集中被控制代码控制一样。开联的下一季叫超人计划已经发布第一条预告，可以看到宇宙开发集团的高级头目出现，超人们还会对战无尽公司的机械兵，他们做出了最强的复制超人，是以开心超人为原型的，最终的外形由灰黑色和绿色构成。这一幕是线下的预告，所以最强复制超人应该就是这个，他还使出了绿色的开心铁拳。此外五超人都有复制出来的冒牌货，他们都是金色瞳孔。那么复制超人计划能成功吗？一起期待下一季吧。